欢迎来到智慧人生第20期。大家好，今天我们要来深入探索一个，我觉得蛮迷人，同时又有点古老的领域。哦，是什么呢？就是佛教里面的咒语，或者有些人会说是神圣音声。啊，咒语，这个主题很有意思。对呀，你可能听过，搞不好还接触过，像有些人会念。蛮普遍的。但它们究竟是什么？有什么特别的意义或力量吗？这次我们就是想跟大家一起来梳理一下，了解。希望能让你抓住咒语的核心概念，他们扮演的角色，还有就是不同传承里大家是怎么实践的。这感觉不只是信仰层面的事，好像也跟声音的力量，还有心灵的专注有关。确实是这样。而且蛮有趣的一点是这些听起来很古老的声音实践现在也开始引起一些现代科学还有心理学领域的关注跟好奇。哦，真的吗？科学？对，有一些初步的研究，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的这趟探索应该会蛮有意思的。听你这么说，我更期待了。好，那我们就来一步一步拆解看看好了。好啊。首先，最基本的咒语这个词，它到底指的是什么？咒语与其说是语言，它可能更像是一种具有特殊意义的声音。声音？对，神圣的声音，可能是一个音节，像嗡那个最有名的。对，或者是一句比较短的话，主要是用来比如说祈请，或者是帮助我们的心静下来。了解。那之前看一些讨论有提到几个相关词，像陀罗尼还有心咒。这个又不一样吗？这个问得很好，它们是有关联，但概念上又有点区别。怎么说？陀罗尼 Dharani 一般来说指的是比较长的文句。长的？对，而且它常常有总持的意思，就是说好像能总括受持某些重要的教义或法门。像一个浓缩精华，但是是比较长篇的浓缩。可以这么理解，对。然后心咒就像它的名字，心就是那个最核心、最精要的部分。所以是精髓中的精髓。没错，通常会更短，抓住那个最关键的点。了解了解。所以有长有短，但都是一种特别的声音或文句。对。不过这里有一个我觉得蛮关键也蛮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就是很多时候持诵咒语的重点好像不完全在于那个字面上的意思。那在哪里？反而更强调声音本身。声音本身？对，有些说法提到特定的咒语，它那个音频那个震动组合起来，本身就能产生一种特殊的力量或影响。这个很玄妙声音的震动。是啊，还有像我们刚刚提到的 或者像 home 这种，在一些说法里被称为种子字。种子字？对，好像一个种子一样，蕴含了整个宇宙或者某位佛菩萨的本质跟力量。哇，这解释就很有深度了。对，这可能也解释了为什么历史上很多咒语会倾向保留他们原本的梵文发音。对耶，我一直很好奇，为什么不直接翻译成中文就好？有些有翻译，但很多核心的都保留梵音，可能就是因为相信那个原始的音声，它的那个音乐本身就带有力量，所以是超越语言意义的层次。没错，这其实就点出了佛教对于语言、对于声音的一种蛮深刻的理解。它不只是沟通工具，它更可以是一种具有转化力量的修行实践。转化力量？对，所以这里面其实体现了一种张力了。张力？就是说，你看，像某些陀罗尼，它的意义很清晰，可以帮助你记忆教法。比较像经文的感觉。对。可是另一方面，很多非常核心的咒语，它的价值反而更体现在那个音韵的神圣性，甚至有点超越理性理解的层面。哇，这真的很有趣，既有意义层面，又有声音层面。是的。好，那既然咒语这么特别，下一个问题很自然，就是为什么要持咒呢？它的作用是什么？听起来好像不止一种。对，没错。从我们看到的一些观点来看，咒语的功能其实是很多层次的，非常多元。比方说，首先，它可以是一种通往觉醒的途径。觉醒？
成佛那种。对，它可以引导我们的心灵进入不同层次的觉知状态，尤其在金刚乘，就是藏传佛家里面，咒语常常被视为一种相对快速可以证悟的法门。哇，快速证悟，这听起来很厉害。是啊，当然这需要很多配合条件了。然后第二个很常见的功能就是防护与净化。防护像保护罩那样？有点那个意思，抵御一些负面的影响，不管是外在的还是内在的。内在的像是不好的念头吗？对，或者一些烦恼，同时也用来净化过去可能累积的一些不太好的行为，所谓的业障。很多资料都提到这种护身净障的功能。这个好像蛮常听到的。再来，还有疗愈身心的作用。疗愈连身体都可以。是的，有些咒语传统上被认为对治某些疾病，或者带来身心的安康，是有帮助的。这个也蛮神奇的。还有就是作为一种跟佛菩萨连结沟通的方式，像打电话一样。哈哈，不是那个意思啦，比较像是透过持咒表达你的前进心，然后祈请他们的加持保佑。哦，所以也是一种信仰的表达途径。没错，最后其实也很实际，就是帮助我们应对日常生活中的一些困扰。生活困扰像是，比如压力大、心很乱的时候，持咒可以帮助你找回一点平静，提升专注力。这个很实用。所以从觉醒到日常生活范围很广嘛。对啊，你看涵盖了从最高目标到最基本的需要。那可以举些例子吗？有没有哪些咒语是大家比较熟悉，然后跟这些功能有关的？可以啊。比如说大家最常听到的大概就是6字大明咒吧。Om Mani Padme Hum。对， Om Mani Padme Hum 这个咒语就常常跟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心连接在一起。观音菩萨。对，持诵它就被认为可以增长慈悲，得到观音的护佑。了解。那还有吗？还有像是在东亚地区非常流行的大悲咒。大悲咒，这个我知道，很长。对啊，非常长。它也跟观音菩萨有关，特别强调它那种广大的慈悲救苦以及疗愈的力量。很多人相信它有很强的治病跟消灾能力。另外还有一个很有名的是以强大防护力周春的，就是楞严咒。楞严咒这个好像比较少听到全文，但听过它的厉害。对，它在传统上被认为有非常强的破魔、显正、保护修行者的力量，篇幅也非常长。哇，听起来都好有力量。是的，而且你刚提到连结、防护、疗愈这些啊，其实这些功能常常是相辅相成的。怎么说？比如说净化业障，这被认为是心灵要提升的一个基础嘛。先把不好的清掉。对，然后你的前进心、你的信心又能反过来增强咒语的效果，它们是互相影响的。有道理耶。甚至如果我们从比较现代、比较心理学的角度来看，光是专注的念诵这个行为本身，其实就能带来一定程度的心理上的平静感。对耶，就像数息或是专注做一件事那样。没错，它提供了一个专注的对象，让你的心不会那么散乱。这本身就有放松减压的效果，也能带来一种对自己心念的掌控感。哇，这样听起来咒语真的是一个很多面向的东西耶。那你刚刚提到声音本身的力量很重要，可是后来又说到像发心啊、信心啊这些内在状态好像更关键。对，这两者在实际操作的时候是怎么结合的啊？是说好的心态改变了声音本身吗？还是改变了我们对声音的体验？这是个很好的问题，蛮核心的。对啊，有点好奇。好，那我们先讲一下怎么做哈。根据我们看到的资料，实践咒语的方法其实很多元。最基本的就是念出来嘛，用嘴巴念，这叫口诵。也可以在心里默念，不出声。默念也可以。可以的。然后常常会配合念珠来计数。对，看过人家拿念珠一直播。对，那可以帮助专心，也设定一个数量目标。更进阶一点的，尤其在某些传承，像是我们刚提到的金刚乘，就会结合观想。观想想什么？比如说一边念咒，一边在心里观想跟你持诵的咒语相关的佛菩萨，也就是所谓的本尊，或是观想咒字的形状，它发出光芒等等。哇，那要一心多用了耶。是啊，需要练习。
但是这些都还算是外在的方法，更重要的，就像你刚刚问的，是那个内在的状态。对，内在状态。大概有几个重点。第一个是发心，也就是你的动机。动机？对，你为什么要持这个咒？传统上会特别强调菩提心。菩提心，那是什么？简单来说，就是不只为了自己好，更是为了帮助一切众生，希望他们都能离苦得乐，最终觉悟成佛而来修持。这个发心被认为非常重要。哇，这个格局很大。是的。然后第二个就是前进心跟信心。要相信。对，要相信你所持诵的咒语，相信与之相应的佛菩萨的力量。这种真诚的心被认为能大大增强咒语的效果。心诚则灵的感觉，有点那个味道。对。再来就是持戒，守规矩。可以这么说，就是保持清净的行为，不做坏事。这被看作是所有修行的基础。基础稳固了，上面的功德才容易建立。合理合理。然后还有一点，在某些传统，特别是像藏传佛教里面，非常强调。是什么？就是要从一位合格的老师那里获得这个咒语的口传 ，lang。口传，老师念给你听。不只是念给你听，它有点像是一种授权，一种传承的加持跟连结。得到口传，才算是正式获得了修持这个咒语的许可和能量。所以不是自己看书学就可以。在那些重视传承的系统里，会认为口传是确保修持正确、有效，并且能接上那个传承力量的关键。原来还有这个讲究。对。那回到你一开始的问题，声音和心态哪个重要？对对对。传统上可能更倾向于认为是那个正确的发心、前进心和信心，让你的心更容易跟咒语本身所蕴含的那种神圣力量，或者说佛菩萨的本质相应。相应，像调频率一样。这个比喻不错。对，你的心态调对了，就更容易接收到那个咒语的能量，然后才能产生转化的效果。声音本身是有力量的，但你的心态决定了你能接收和转化多少。哇，这样解释我就比较懂了。所以内外都很重要。没错，相辅相成。这样听下来，这些源远流长的古老智慧，在我们现在这个社会，好像也找到了一些新的回响或意义。的确是这样，这是一个蛮值得观察的现象。怎么说？一方面，就像我们前面稍微提到的，现代科学开始对这些传统的声音实践感兴趣。有一些研究在探索，比如说念诵特定的音节或咒语，对于减轻压力、改善情绪、提升专注力，是不是真的有潜在的益处？那结果呢？目前还在初步阶段了，但有些研究显示出正面的关联性。当然，机制是什么还需要更探讨。另一方面，我们也看到这些元素，像是咒语的声音或者念诵的形式，出现在很多现代的身心灵领域。对，像一些瑜伽课、静心冥想的 App。没错，在这些脉络下，他们常常被赋予一种可能更侧重于身心健康、放松或是寻找内在平静的诠释。好像比较抽离了原本的宗教意涵。有时候是这样，这本身不一定是坏事，让更多人能接触到这些可能有益的练习。但听起来你好像有点保留。也不是保留了，只是说这也同时带来一个值得我们思考的问题。什么问题？就是当这些原本承载了非常深厚的文化、哲学，甚至可以说是宇宙观的神圣声音被抽离出来，广泛应用的时候，我们要如何在应用它可能带来的好处的同时，也保持一份对它原有深度和脉络的尊重？这倒是，好像不能把它完全当成一种普通的放松技巧。我觉得这是一个可以思考的点。不是说不能用，而是说在接触和使用这些来自不同文化传统的智慧时，或许可以多带一份觉察跟敬意。了解，就是知道它的来源，知道它原本的意义，即使我们是为了不同的目的来使用它。对，大概是这个意思。保持一份开放，也保持一份尊重。哇，今天这样听下来，这个咒语的世界真的是比我想象的还要博大精深呢。是啊，它里面牵涉到的东西很多。对啊，它不只是声音而已，它好像是历史、哲学、心理学还有精神实践的一个交汇点。没错，说得很好。他们确实提醒了我们一件事，就是
声音本身或许就蕴含着远比我们平常以为的更强大的，能够影响我们心灵状态的力量。这点真的很发人深省。对啊。那么节目最后也想留一个问题给你思考看看。我们今天谈了很多咒语的面向，那如果我们先稍微抛开它原本的宗教意涵不谈，这些被认为有特殊力量的神圣音声，能够流传数千年，到现在还这么有魅力，这是不是也反映了我们人类在现在这个有点喧嚣、有点忙乱的世界里，对于内在的宁静，对于找到更深层意义的连结，有一种共同的渴望呢？这是一个很好的反思点。然后更进一步想，如果我们有意识地的去运用某种声音，或者专注于某种特定的音声，像是今天谈到的持咒，或是其他形式也好，这又可能会怎么样影响你自己的心境，或是你的专注力呢？这或许是你可以亲自去体验看看的。值得探索。感谢收听智慧人生，我们下期再见。下期再见。